我是雪花，我是雪花，上帝的公主，晶莹剔透是自然的本色。我们像白色的天鹅，在天地间翩翩起舞。我们用芬芳打造梦幻的宇宙，曲终人散，落地是我们的宿命。我们遍布天涯海角，有的落在高山之巅，闪烁着圣洁的光芒；有的化作雪水，渗入泥土，无声无息，了无踪迹。我并没有消失，君不见。春暖花开的时节，我又来到你的面前，只是白色的躯体变成了绿色的血液，我的灵魂在花丛中闪现。那些璀璨的露珠是千载修炼的泪水，秋天成熟的果实是我们馈赠给这个世界丰厚的。